中国女婿给越南小叔送中国高科技空调服，小叔直呼太牛太凉快。今天距离小叔的房子封顶还有1周的时间，昨天对比今天的速度又快了不少。小叔和婶婶为了赶工，赶上这个进程，没日没夜的干。主要最近我们家也是忙，妈妈耕田，三姐卖水果，爸爸的话身体又不允许，所以帮不忙就做。是的，这还有就是包工头他确定了是什么时候来？小叔确定了吗？就是包工头和小叔现在在找那个买那个木板的那个，已经确定下来了。到时候包工头给里面19号封顶了，他再过来。只要不影响小叔房子的进程就好了啊。小叔是没问题的。对，那就好。今天小叔自己倒混凝土，倒门上面这个过梁。小叔他跟我说的，他一个人也可以封顶，就是要慢一点。不得不说，小叔的技术还是可以的，他只是差一点头脑，他不会算材料。如果小叔可以算材料的话，完全可以当包工头，真的。他啥也会做，什么都会。他说的他一个人都可以封顶，他说他只是慢一点。是吧？你一个人可以封顶吗？怎么我mình chú làm được không？ 他说可以。前天他说他只是慢一点，什么都可以做哈。行。我想的是，等一下我们去给小叔和婶婶一人买一个那个电风扇的空调衣服，好不好？因为现在距离房子结束还有2、3个月，天天这么热的天，万一哪天小叔这个累得受不了，没办法，好不好？好的。现在我们给那个老板以前给小叔买这个冲水和热水器，看他有没有那个电风扇的空调。好的。我这个手机怎么信号这么差？一出门就没电了。换个新的吧，最近我换了新手机，旧的是 iPhone 13，爱回收，当面回收了2000多。靠谱吗？那肯定啊，上市公司全国近2000家门店，要回收闲置数码产品，我推荐爱回收。那等会我也去看一看。就好。小叔说还好这个钢筋还没坏呀。钢筋还没坏，只是有点黄黄一下。这钢筋还很好做。还很好，还可以用，没什么问题。没啥问题，这钢筋啊，因为一直是搭着的。婶婶力气好大。小叔倒好了门梁，这下房子封顶前的工作几乎都做得差不多了。接下来就是等包工头的模板过来，等包工头他的工人过来，一起给小叔的房子封顶。就你刚才说把那个空调衣服拿过来，我试一下就知道了啊。对，我试到的话，如果说修身的话就适合小叔穿。婶婶和小叔可以买同样的号，我们啊。要看什么号？哦，有这么多啊。有很多颜色。哦。我们拿出来这个试一下，看知道了。对，只要我能穿就可以了。你试一下这个。好像有点小，好像是。有点小，有哪个大一点的？哦，7,000 to hơn một mã nhá。有大一点的。哇。这个小叔穿的话应该差不多了啊。这颜色也好看，凉快啊。好。这个面是仿晒的，那就给小叔拿这个吧。有的。特别一点的这个。这个那个保hành6 tháng还是？pin đổi mới 6 tháng。哦，他说这个可以换6个月，可以换新的。保修6个月。哦。那可以啊。老板说这个都是从中国拿过来的。几乎是嘛。但是就是从中国的话，然后在这边就产到这边来。老公，老板你已经安好了，你试一下这个凉不凉快？好，我穿一下。好凉快。凉快不？凉快。可以啊。小叔穿这个干活可以。这个干活都不会累哦。对。
他说这个还可以调大小。这是。里面全是风。感觉这个里面胖了几10公斤了。这个衣服真的回去就可以给婶婶和小树一个惊喜了。这样，我们给妈妈、爸爸也买一个吧。不用，爸爸妈妈有了，我们给小树婶婶买就行了。他们已经有了，你再买也是浪费，用不完。好，那听你的。好。妈妈有，但只是它不转。好，就拿2个。这样是个毒瘤。还送充电器，可以啊。这个可以，还可以保修6个月。哦。在这边像开这么一个5金店的话，是很赚米的啊。这么一套的话是加这些全部180块钱一套。这是大姐的理发店，之前变成宣化店，现在又改成理发店。这次的话，大姐这个店装修的比较好啊。这里是店是吧？对。哎，这是灯，对。这个都是国产的。几乎都是国产嘛。这里，别，这个不要拿掉了，对。走，我们回去吧。安利。妈妈说你怎么想这么周到，好心疼小树婶婶呢。妈妈，就是我看这么大热天，婶婶和小树热的不得了，我怕他们中暑。对。对。送tốt quá mà chỉ biết nghĩ cho mọi người thôi, còn Sung không nghĩ cho Sung 我 đâu. 说你都是每个人想都做到啊。没有，就你跟妈妈说，妈妈的那个和爸爸那个以后坏了旧了，我再给妈妈买啊。对。Ôi ôi mẹ vẫn còn không mua đâu. 妈妈说妈妈还有不用买，还很好用。走，我们这个小树送过去的。妈妈说你真的太想冲，没有想到别人。没有，我们给小树送过去啊。Không tốt nha. 好。妈妈现在也去卖水果去了。哦，这么热的天，穿个空调服的话，这样子干活温度也低一点嘛啊。我听说好像我们国内现在也是到处是高温，看我们视频的朋友们也一定要注意避暑啊。对啊，你跟婶婶、小叔说，我给他们1人买了一套这个空调服。我看小叔和婶婶干活，这么热天，怕小叔中暑。chú Công ơi, Thiếm Trinh, Sung bảo là thấy trời nắng Sung mua cho chú Thiếm mỗi người một cái áo điều hòa làm cho nó mát. Mua làm cái gì chú quen rồi. 他说你买干什么？他已经习惯这个天气了。小叔手都烂完了，你看，他被过敏。全部都烂完了呀，小叔的手，你看。对。他说被过敏水泥。以后干活穿上这个好不好？ Sung bảo sau này đi làm thì mặc nhá. 小叔不用买，浪费钱。他说你真的还买干什么？他们都习惯这个干活了。以前我也看你们这里包工头有穿过，我知道你们这个还好，你们这外面有卖这个，小试一下穿。chú thử mặc nào, thử mặc nào. 看看小不小？小的话我们 xem có bé 小 không. 的话我们拿过去看。 Kéo đây. 说 Thử 小的话 nào. 我们拿过去看，怎样？Thiếm Trinh mặc đi xem được vừa không? Chú ơi, lần sau đừng mua cái gì nữa, chú Thím làm quen rồi. 小叔说你以后不用给小叔买这个了，他干活这么多年习惯了。 Kém là chú đi làm suốt chú quen rồi. 他说他干活不转空调习惯了，不用买。我看就是看到小叔手上全部都烂完了。 Xong rồi xem kiểu chú là nắng quá bị dị ứng hết rồi. Mặc cái này 你觉得它大不大？要不要去换小一点？ có phải bị to quá không? 不。 他说刚好了，不搭了，不搭。 Xung quanh mua cái này có đắt không? 婶婶说买这个贵不贵？ 这个也不贵，就跟婶婶说， cũng bình 2块就 thường. 行。 妈的， 对，妈的， 他说很凉快， 可以吗？很凉快， 大小刚刚好。 恶心。 大小刚刚好啊。 Sao mà có cái áo điều hòa này đi làm chắc không biết mệt nữa. 婶婶说有这个空调衣服干活不会累。 Cái này mát lắm, có khi làm đến 9-10 giờ cũng được. 小叔说这个衣服太凉快了，干到晚上9、10点都没什么问题。以前我就看包工头这个穿的这个。 Sung bảo ngày trước nhìn thấy anh Trường mặc áo như này thì em cũng mua cho chú một cái. Nhưng mà mua là tốn nhiều tiền 我 của 真 Sung 不 quá. 用买这个。 Cái này mát quá, thử rằng này là tí xem có mát không? 他说他出去晒太阳看热不热。 Mát lắm. 他说太阳快了不会热。可以，对，以后干活就穿这个很好啊。 Này đi làm thì có mà không biết mệt. 我就是看了昨天小叔跟婶婶，好热，那么热。 Ui mát thật đấy. 他说很凉 Chú 快。 mặc vừa chứ, vừa mà. 小叔说这婶婶装刚好这个。对，婶婶刚好，小叔这个稍微有点大啊。
chung tốt với chú thím quá. 老师说真的只有女婿对他们这么好。没有没有， mà cảm ơn Sung nha. 哎，谢谢你。没有先生，不谢不谢。 Mát, sờ đến trên này mát lắm. 哦，他说你摸一下这里很凉 Gió 快， lắm. 哦，是对对对你地。面上厉害。 Mát lắm Sung ạ. 他说太凉快了，好，这个真的太实用了。对，那小叔给婶婶休息吧，我们回去了。 đi chiều làm cháu À. về này. 好， Thế hai chú này ngủ nhá. 我们回去休啊息一下。好的父母 Hai ngủ nhá. 好的好的，嗯，我看小孙女生太开心了。。对，因为不热啊。哦。小叔的这个大门的话，我们最终决定就是给它留到2.8米到2.9米之间。今天的视频就分享到这里，感谢朋友们的支持，帮我们点点赞、点点关注，谢谢大家。